闪烁着光芒，随波荡漾，此刻都是你的模样。无人知我心中争斗，故作镇定回复着你的问候。两个世界的我们都忙着赶路，以为顶峰相见的风景会夺目，但记忆像碎片一样消失，我依旧会被你吸引。你愿意嫁给我吗？凡哥，你先起来。你愿意吗？青婉，我对你的感情从小到大没有变过，我知道你也是。我在国外向晴天打听你的消息，回国就是为了跟你在一起。凡哥，你真的误会了。没事，是我太突然了。你不用着急回答我。贺凡，对不起，你做的这一切我确实都很感动，但是我真的不能答应。我从小只把你当成我跟晴天的大哥哥。确实，我小时候很依赖你，但是咱们现在都是成年人了，我不能欺骗你，更不能欺骗我自己。我记得我小时候你出过钱，我跟你说过，咱俩永远都是最好的朋友。你有喜欢的人吗？对，小子，那人就是我。没有。那他是谁？当然是我。他谁也不是，就是一个我梦里的人。青婉，是我喜欢你。但你现在连拒绝我都这么搪塞吗？我想我现在说的已经很清楚了。我累了，我要回去睡了。你回去吧。我们才是青梅竹马，我们才是天生一对。贺凡，你真的很好。但是你会遇到一个全心全意去爱你的人，但那不是我。你不用给我发好人卡。贺凡，我想我们最近还是不要再见面了。好了，你不用这么快回答我，我明天来接你上班。不用。闪烁着光芒，随波荡漾，此刻都是你的模样。无人知我心中争斗，故作镇定回复着你的问候。两个世界的我们都忙着赶路，以为顶峰相见的风景会夺目，但记忆像碎片。你会想起来的，今晚是你不领情的，不要怪我。
我跟你说过很多次了，不可能，别再来找我了。别着急啊，先看看这个。我不缺钱。我知道你不缺钱，这只是表达我的诚意罢了。他都昏迷了三年了，林显正眼看过你。我说过那是最后一次了。你真的就甘心一直在他身边做个听话的秘书？你放心，这是天知地知，你知我知，不会有第三个人知道。这么晚出门，一点安全意识都没有。小妹妹，哥们哥俩喝一杯啊！来嘛！你们离我远点，离我远点！哎，小林，小林，住手！知道我谁吗？啊，住手！哎。林总，你怎么会在这儿？跑步呀。这么晚了，在我家附近跑步啊？刚刚谢谢你，衣服不错。哎，这么晚不安全，我送你回家吧。嗯。以后夜跑带着这个。您出门跑步还随身携带防狼喷雾啊？怎么了？我身家百亿的这个不正常。脸上有头发。你答应他了吗？你居然敢背叛你姐啊！别再想让我把你打下去了。哎，你干嘛？你没答应姐夫啊？你再给我叫一句，你试试！你给我站着！我站着，你别跑！你。你给我把话放下。我不。这不是你们公司老板吗？不是，新姐夫，怪不得。林总，我不是。最近秦婉的梦里经常出现一个人，是他中学时期的朋友，但是我和他交往的过程中，从来没有出现过这个人。一般情况下，梦里的逻辑跟现实不一样。秦婉游戏的造境引擎是模拟了真实世界，连接了大脑的神经元。是梦境与记忆的结合，跟事情的实际情况并没有什么联系。即便久远到儿时的玩伴，在梦境里，也只能诚实地反映梦者的愿望或者恐惧。还有一种可能，是什么？外来者的干预。外来者的干预。林总，您找我？加固防火墙的事情怎么样？有什么异样？已经全面升级了防入侵系统，目前就技术部来说没有任何异常，还在深度的核查当中。秦婉之灵最重要的部分是造境引擎，也是游戏的基本构架，这些都是由秦小姐亲自设计的，可能还需要花点时间。给我盯死。明白，林总。
心都闪烁着光芒，睡不当样，此刻都是你的模样。无人知我心中争斗，故作镇定回复着你的问候。两个世界的我们都忙着赶路，以为顶峰相见的风景会夺目，但记忆像碎片一样消失，我依旧会被你吸引。这回忆，灯塔旁的月光在。